声卡的3个自定义音效的录制方法。首先，我们先接好耳机，那么麦克风可以不接。如果你一定要接麦克风的话，记得把麦克风的音量关到最小，然后要连接到你录制的这台手机上面来。我们可以使用这个 OTG 线，然后连接到手机，或者是你可以连接 直播 A 或者是直播 B 接口。那么连接好了以后呢，我们需要另外一台手机连接好声卡的蓝牙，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找到自己喜欢的这个特效。我们以这个音效1为例啊，我们长按，长按了以后呢，自己耳机可以听到按下确定录制音效。那么我们在按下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同时在录制，我们就开始播放这个音效。哦吼，哦吼，哦，好，它闪烁完毕了以后呢，就已经把它录进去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回放听一下。哦吼。哦吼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